9月13日，汪峰带女友森林北在韩国济州岛的度假被偶遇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当日细雨纷纷，汪峰全程贴心为森林北撑伞，二人甜蜜氛围，肢体语言尽显亲密。他们挽手漫步，十指紧扣，被网友形容像偶像剧般甜蜜。穿搭上，森林北白色无袖上衣搭配休闲裤，优雅松弛；汪峰则低调随行，眼神中满是宠溺。网友纷纷表示二人感情稳定，肢体动作自然亲密。此前分手传闻不攻自破，此次度假是继七夕新疆约会后再度同框。七夕时，汪峰专程飞往新疆陪森林北过节，陪逛珠宝店送礼，还全程提购物袋，高投入态度可见一斑。有网友认为多次旅行陪伴互动自然甜蜜，森林北颜值气质出众，性格圈粉，汪峰也付出颇多。质疑者则回溯汪峰情史调侃，担忧重组家庭和谐度，对两人21岁的年龄差距也议论纷纷。汪峰已官宣2025年10月启动相信未来全国巡演，此次济州岛度假或是巡演前的休整。此次济州岛之行巩固了两人感情的公众印象，最后也祝两人永远幸福吧。